大家好，我是末日，来打今日挑战。今天的今日挑战应该是用睡熊来打。全部都跟他换掉。开局不要手，反正等下他就死了。好的，拿到 C 位了。他都一空的小鬼不用怕。好家伙，给肌肉给他。还好下回合他就死了。剩下睡熊游戏可以结束了。这个目标是谁？这个大招给他。原来是二爷，那毛儿也死了。用岩浆把他给杀了。接过牌，那么赢了。记得一键三连和，常让点赞，谢谢。